能够来参与诵经。今晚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请将麦克风暂时关闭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一遍。地势群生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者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生下凡思天然，中土有缘分。帝王开来万八春，白羊逢运道现存。青红运移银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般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直离苦轮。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一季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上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经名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作诗点化脱苦之，学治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。理正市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。过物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补海淘。自农即功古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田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癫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事安宁。福禄寿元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宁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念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元灵，了却人生死灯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奉上神桌，却保尔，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
六叩勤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二遍，济世群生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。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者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，应生下凡思天然，中土有缘分，帝王开来万八春，白羊逢运到现存，青红运宜迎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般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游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智愚直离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古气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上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今明善男女，今闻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之，学治中庸病。心诚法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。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四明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悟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祸福海淘。智农即功古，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。今晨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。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事安宁。福禄寿元亨利贞，纵此活佛经，不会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宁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；诵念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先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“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缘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”济公活佛曰：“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吾奉诵上此神经，州劝。”奉上此经神书，确保尔。不诵此经上，送此经，送上不诵此经，奉不上送此神送此桌。经，不诵此经，奉上神送桌，此确经，保尔，却除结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
恭送济公，恭送弥勒祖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浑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乃弥勒经。用心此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今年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王赐令记下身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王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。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手。爱祥提壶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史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杨凯祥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自所自导，自所自导。圣词昭格采纳，圣词昭格采纳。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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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佛学经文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讲师，各位浅显大德晚安。谢谢凯翔大哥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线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晚安，很优秀，前线晚安。哦，对对，点传师晚安。晚安。经理晚安，主场晚安。请你帮我导读吗？我感冒，那个咳嗽，那个声音，对呀、啊，不好意思。好的，好的。